满意刷的10个缺点。第一，我们画不脏套刷里面没有粉底刷和散粉刷。对于有这2把刷子使用需求的人来说，我们这个套刷其实是完整度不够的。因为我个人平时化妆的使用习惯都是粉扑，我不想做一套套刷，完了里面还有2把刷子，我自己都闲置。我也并不想为了多赚一套的钱，强迫然后改变你的使用习惯，或者说为了卖刷子我就说大刷子不好用。不是的，每一把刷子都有存在的意义，区别只是每个人的使用习惯不同。大家在买博主联名刷的时候，要去挑选和自己使用习惯比较合拍的博主，不要盲入。第二，我们全能装准母包目前配上的这个吸铁石吸力已经找的是最强的了，但是我们的这个包身非常硬挺，里外加起来4层，对折之后8层，再加上对面还有蝴蝶结对折的厚度，你收到之后就是正面这一面啊，它可能第一下没那么容易吸上，收到手之后摸一下啊，吸铁石在这个位置，手伸进去捏一下啊，让这2块吸铁石呢亲亲嘴，让它们互相熟悉一下位置，第2次它就很好收了。本人 ISTJ 做出来的收纳也很 J， 所以说这个包啊可能会给部分批人造成困扰，可能会觉得这些东西我用完了之后要这样原位放回去会比较麻烦。我给大家推荐一下，就是最近很火的一个可以粘起来的一块毛巾收纳，那个就是一拎一粘就走了，批人可能会很喜欢啊，而且蛮便宜的。第4，关于我们刷包的款式以及配色问题，博主的联名其实大家完全可以看作是一个什么季节限定，再加上刷型这个东西其实每年都在进步优化啊，没有办法说一个东西吃一辈子，所以呢配色呀颜值呢就是按照博主当下的这么一个喜好去做的。以及近1年这个蝴蝶结元素确实是挺火，我很喜欢，但是非常理解啊，萝卜青菜各有所爱，不管什么因素，但凡是有一丢丢犹豫的，我都希望大家可以理性消费，不要买回去了不喜欢。我还是希望大家可以在我这买到称心意的东西。第5，收纳包我的初衷就是说这一个包装所有刷子、工具、彩妆和护肤小样都能装，但是呢有很多仔会比较介意独立分区的这个问题，比如说化妆刷不想和护肤放在一起，或者说希望刷子有单独的一个刷包的空间，我们这个包确实是没有做到这一点。第6，这个收纳包算是一个中号大小，它不算大，真的只能个人日常收纳用。彩妆爱好者呀，或者说化妆师什么的，这肯定是不够的。再加上我个人使用习惯，我本身就不用大刷子，不过呢我也试了我比较闲置的大刷子，其实呢也是能装下的，你看见没？还是要看你的大刷子具体有多大，刷子一旦大了，它确实就会占用其他的空间，这个是没有办法的。以及有人反馈粉扑的收纳问题，我推荐大家粉扑可以用餐巾纸裹一下子，塞在我们这个 PVC 的隔层里面，或者说我们中间的这一个子包里面都是可以的。第7，就是我们刷杆的渐变问题，我们做的是一个纯黑色的渐变，上面对比色呢又是一个浅色，非常明显。这个喷漆渐变是纯手工喷的，所以每一支刷杆的黑色渐变都不是一模一样的，会有一点点坡度的不同。这个手工控制的呢，确实是只能这样。如果会比较介意这个喷漆的坡度问题的，你看啊，这个就再想想。第8，我们10把里面一共有6把是纯咩咩毛啊，动物毛本身就要比纤维毛更容易炸毛，而且里面还有4把是点彩刷。如果说你以前没有了解过点彩刷的，可能你会以为收到了一支炸毛的刷。纯咩咩毛的点彩这种都是正常现象，咩咩毛是没有纤维毛这么笔直的，再加上我们这个是双层羊毛，而且有短有长。如果介意周边的这些所谓的炸毛的话，我也不推荐购买。再到我们第1批的这个干洗喷雾啊，它的喷头不够细不够均匀，而且会掉水珠。虽然说在纸巾上洗刷子可能不太妨碍，但是这个缺点我还是提前说明啊，介意的话也不要拍。而且这个喷雾不要直接接触皮肤。第10，新刷子收到之后都会有味道，是油漆和咩咩毛的味道，你通风放一放，或者说着急用你清水过一遍，通风晾干，它就会好很多。以上呢就是我们包满必刷的缺点。我想说的就是没有一个产品会适合所有人，这是我头一回的联名，所以谨言慎行，细致入微，未雨绸缪。希望来我这的大家都可以理性消费啊，款式啊刷型啊，只要有一点点犹豫的，我推荐大家好好想想，不要冲动消费，这样的话你的钱包才能越来越鼓。我也会尽力服务好比较喜欢我产品的人，然后认真做好售后售前。